装吧，奶茶我都给你熬好了。他老吃冻羊腿呢，一点都不香。姐呀，外边太冷了，下雪了，你去捡点牛粪，我给你烤上。烤上行啊？烤上行。姐，你多穿点，外边成冷了。没事。哇！吃软，好的，好吃是不是？姐，你少吃点吧，别再吃胖了。哎呀，我现在都瘦下来了，你看我这小身材，104斤，我吃2口没事儿。之前我148斤的时候，我那脸都是这样的，然后肚子上一堆奶奶肉，都大粗胳膊大粗腿的。你之前多少斤来着？我之前都150了，我现在102斤了，我比你苗条。大过年的吃点没事儿。你看看咱俩最近拍那小视频，成漂亮了，给你们瞅瞅。怕突然来不及好好的爱你，是这一直倒数的。